这件作品呢，其实也是延续我们2024年在校园里面做的竹博览会中，构竹林铁的作品之一。那当时的这件作品，我们可以看得到用竹子所搭出来的一个穹顶的一个结构，就是说，我们看到了一个自然的材料，在一个校园的环境当中去微塑出来一个全新的空间。那所以大家就在思考是，那如何让他们眼睛所看到的光，然后转变成为声音，那同时利用这个交大同学们他们这种数位的创作的一些技术，所以这次我们结合了这个 Sonic 拍啊，那以及这些这个硬体哈，这个去做影音的这个重新的诠释跟转译。竹构它其实是由10个落地点来支持的它。那我们有5组的同学，让它的装置在这平均分割成5个等份的面向，让观众可以在不同的视角去看到同学们跟竹构共生所产生的一个声响跟影像的一个作品。我们这次等于是也有用这个 processing 来让学本设计影像，那以及也有把这个影像即时的转换成一个声音的经验，所以它其实是结合色光跟聆听的声响，所以基本上我希望用声音可以引导阳明交大的学生可以走到这个竹穹林里面。这次在竹穹林这边，它也是一个充满这样的意念的空间，因为竹穹林它有一个有点像是发散性的形状，有点像星星或者是太阳的造型，所以我觉得它是一个有点像蛮具有一种正向希望或是光明的这样一种意象的一个空间。其实每一个人对于影像、声音跟光线的概念跟想象其实不同的。当然，我们有建立一个这个跟竹构相关的一个论述或者是一个概念的议题。每一个同学回去发想成自己的样子之后，再把它拼凑回来的时候，就会产生一个更具多样性的一个作品。自己有做过视觉跟音乐相关的创作，不过都是分开的。但我没有想过说视觉跟音乐是可以这样直接转化，然后结合在一起。我会形容是一个有挑战性的课，但这个挑战性是你一定可以做出一个成果，但在这之中可以让我们去想很多，就是要怎么做啊，还有为什么要做这个东西。把我们对于自然的好奇，把对于声音还有色彩的想象，把它带进来。那希望就是说，在这边塑造出一个聆听的经验，然后让在交大的校园里面。那大家可以走进来，然后听一听，也想一想跟自然界的关系，所以也回应了这次的这个永续自然的主题。